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老娘叫谭雅 ，I Tanya。由自杀突击队中的小丑女 Margot Robbie 饰演美国花式溜冰选手，美国队长中的冬兵 Sebastian Stan 饰演她的前夫，极有可能以这个角色获得奥斯卡最佳女配角的 Allison Janney 饰演她的妈妈。导演是拍过《充气娃娃之恋》还有《吸血鬼就在隔壁》的 Craig Gillespie。最近这几个礼拜有非常多奥斯卡入围的电影要上映，所以是一个吃到饱的电影季节。我要说老娘叫谭雅是目前为止最超出我预期的一部电影。这是一个丑小鸭，她不想要变天鹅，她想要踹开天鹅当主角却失败了的故事。比起一个人生胜利组的故事，我自己是更喜欢这一种没有做作假先的姿态，或者是一些人生的大道理。老娘叫谭雅就是给你一个活生生血淋淋的人生。我不是美国人，我没有那么认识 Tanya Harding 这个名字，于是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会一直想着主角接下来会有什么样子戏剧系的逆袭发展吗？但电影却往另外一种也是相当戏剧性的结局走去。电影结束之后会有一些真实的新闻片段还有人物访问出现在荧幕上面，你绝对会哇哦，然后惊讶这个故事竟然是这么的真实。一个再有才的编剧也写不出这么奇妙的角色还有整起荒谬的事件，但是知道这个名字的人会把它当成一个绝对的反派。这个反派，这个坏女孩的故事，他让我喜欢的是在讲这个主角其实不坏的地方不多，而更多的是 Tanya Harding 这个人还有他的人生是怎么坏掉的，他是怎么成为一个众所皆知的反派然后被生活打倒在地上。一开始有几个主角各说各话的镜头让这个故事的可信度打了折扣，就像电影宣传上面所说的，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版本的实话。于是对 Tanya 为什么会被宣判有罪的部分可以说只是轻描淡写而已。回到电影本身，从主角的小时候开始说起，穿插着这些角色不断的打破第四面墙对观众喊话，剧情发展下来你会对这个主角感到不忍还有不舍。这个世界对这个乡下来的穷女孩真的是很残酷很严格，她就是生活在这些暴力还有阶级限制之下的一个女孩。她很独特，但在电影中我们也看到她跟一般人一样也是想要被爱。从小她被最爱的父亲抛弃，但她从来没有放弃过追求被爱的机会，成功的机会，突破限制的机会，这点让人非常喜欢。而且她从来不假扮别人的样子，所以后来在真实世界中她也成为某种女孩的榜样。Tanya 是一个花式溜冰的选手，而这个运动相当真实的呈现了她所面对的难题。花式溜冰是由几位评审根据选手在场上所做的表现，包含服装、体态、形象来打分数分高低的一项运动。很主观吗？不，这是非常的客观，但这个客观是根据社会上的主流价值，而且是偏中上阶层的主流价值去审美。这种不公平我们可能在人生中会遇到个几次，比如说求学、就业或者甚至是相亲的时候等等，有些人可能遇到的比较多，有些人遇到的会比较少。但是 Tanya Harding 他在要开始学溜冰的那一刻开始，他的一辈子就是每天都要面对这样子的价值，每天都要面对这样子的挑战。我对剧中的一个角色非常好奇，就是 Tanya 的教练。他跟 Tanya 的形象可说是完全的相反，但是他却不离不弃的一直陪 Tanya 到最后。电影没有多去叙述他的故事，但是我非常好奇这个角色的动机是什么。Margot Robbie 真的很了不起的诠释了这个角色，很有力量，很狂野，又有一颗残破不堪的内心，同时又永远一副无所畏惧的姿态在那边。一开始会看到的访问镜头，我几乎不敢肯定她是 Margot Robbie， 跟海报上面差很多。直到最后我才发现，那是一个她经历了这些种种的好事坏事之后的一个容貌。她的演出真的很惊人，你可以发现 Margot Robbie 她的演技还不是炉火纯青的那么完美，还是有一些毛边，有一些粗糙的感觉。但是投入这个角色的勇气还有所呈现出来的角色魅力可以说是非常的成功，加上某些真实上阵的溜冰戏，你真的不得不佩服他这次的演出。前夫 Sebastian Stan 也是这部电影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他的表演也是非常的改头换面，你几乎认不出来是他，很称职的诠释出一个可悲倒霉又愚蠢的烂男人。
Alison Janney 饰演的妈妈，除了她摆出来的姿态，她的气势完全就可以入围奥斯卡之外，她很棒的就是她还是有找到这个角色不能被人看到的小角落给我们看，像是她那些带着爱的恨意，还有好像是伪装出来的关心。老娘叫谭雅是一部恨透美国梦的人必看的电影，节奏轻快呛辣又带劲，某方面来说还相当的感人。如果你对这个角色能够有所认同的话，我非常喜欢导演把旋转三圈半的镜头和他倒下的画面剪接在一起的那个蒙太奇，起飞和降落有的时候是分不太清楚的。这部电影推荐给曾经也像Tanya一样被生活打倒在地上，以及每一个也揍了身边Tanya一拳的人去欣赏。老娘叫Tanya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